墨寶學習海賢老和尚之表法，賢公老和尚住世表法，應當學。嚴持戒律，三福六和，三學六道十願，勤修梵行，清淨平等覺，律己秋氣，待人春風，以身垂範，普利群盟，92年善始善終，利樂有情，廣演正法，六和道場，百隱家風，六字洪名，一直念去，心虛受益，自卑尊人，緣生緣滅，萬法由生，順應自然，大道至簡，生佛不易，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，不參禪理不言教，不解經咒又何妨，信心願切直念去，自然花開極樂邦。能持戒，能吃苦，佛不離心，稱不離口。每年清明10月初一，回老家，上墳祭祖，祭拜老師，表法，做好榜樣。一切都好，沒有一樣不好。見啥都說好，見啥都高興，發喜充滿，冇煩惱。一切時一切處，不失威儀。曲禮若，無不敬。儼若詩，安定持，安民哉。傲不可長，欲不可縱，志不可滿，樂不可極。四句皆敬之反，能戒之則敬得全矣。對人對事對物，保持慈悲微笑，親切和藹，令人感到溫暖幸福。供養必定全部留在所在的道場。居士們要求合影，總是主動配合，盡量滿足大家心願。時時處處皆是修行念佛的道場。學忍辱，能忍心安，不可與人爭高低。冇煩惱，忍者心安，踐行佛陀教誨。老實念佛，一生維持六字洪名，行住坐臥不丟失。慈悲博愛，奉獻給眾生，奉獻給至善圓滿佛教事業。好好念佛，成佛是大事，其他啥都是假的。世上無難事，只怕心不專。世尊有一言，道破世間好大天機。一切法無我，得成於忍。養成大絕方為巧，學到真如此之然。感應稀奇不要求，啥都是自然才好。明白了，開悟，不要亂說，不能說，不要指手畫腳。阿彌陀佛，是我老和尚的根啊！燒香主要是把自性佛念出來，就成功了。我往生不用助念，靠自己念佛，讓別人助念，沒把握，不牢靠。
弘一大師云：阿彌陀佛，無上醫王，捨此不念，非痴即狂。若要佛法興，唯有僧讚僧，三學一體則興。母親說：為人要和善寬厚，千萬可別做惡做罪啦。印光大師云：敦倫盡分，閒邪全成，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。戒殺護生，吃素念佛，決定求生極樂世界，切不可求來生人天福報，是為至要，應當學。